大家看到这个 R5标识呢，是一个临时的标识，因为 R5病区是为了应对高发的支原体肺炎，然后医院临时筹备的一个紧急筹备的一个新的病区。我们的团队仅用了1天的时间完成团队的筹备以及病房的整理情况。从人力分配上，我们更多的向门诊倾斜。我们在最高峰的时候，病人候诊的时间一般不会超过2个小时，一般都在半个小时、1个小时之内就可以得到就诊。